哎，就一条推文，你知道吗？就这么一条，直接点燃了一场风暴。讲的是什么呢？秘密军事突袭，还有听着神秘的超级武器。这故事简直跟好莱坞大片似的，对吧？但最绝的是，它居然能在最高层级传开。所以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咱们今天就来一层层的把它剥开，看看里面到底是什么。就是这儿，一切的起点。你想想看，当白宫的发言人，一个官方人物发推说：“哎，大家手上的事先停一停，快来看这个。”哇，这一下子就不一样了。这已经不是什么普通的网络八卦了，对吧？这感觉就像是给一个还没证实的故事，啪，盖上了一个半官方的戳儿。那效果可想而知，整个舆论场瞬间就炸了。好，这个帖子里说啊，事情是发生在1月3号。那问题就来了，到底是个什么样的故事，能让白宫发言人都这么激动，非要分享出来呢？他到底讲了个多惊心动魄的事儿？行，咱们也别绕弯子了，直接来看看这个故事最核心的部分，所谓的目击者证词。好，第一部分，一份目击者证词。没错，你没听错，整个这个听起来惊天动地的故事，其实就来自一个人的说法，一份号称是目击者的证词。那这位士兵到底都看见了什么，说了什么呢？我们接着看。根据这份所谓的证词啊，这可不是什么小打小闹，这根本就不是一次普通的军事行动。他说，就是一场目标明确的突袭，要干嘛呢？直接去抓委内瑞拉的前总统尼古拉斯·马杜罗。你看，这故事一上来就把调子定得非常高，可以说是直接拉满了。那不是一场战斗，而是一场屠杀。哇，这句话真的太有冲击力了。一句话就好像让你立刻身临其境，脑子里马上就浮现出一个画面，完全一边倒的，力量悬殊的可怕，简直就是毁灭性的场面。要说这故事里最让人觉得这怎么可能的地方，就是这个兵力对比。你看啊，一边是美国人，大概就20个士兵，另一边呢是委内瑞拉的守军，好几百人，这差距也太大了。所以问题就来了，这在现实里要怎么打？这可能？那么这个故事是怎么解释的呢？他给出的第一个答案就是火力，绝对压倒性的火力。据说啊，每个美国士兵1分钟就能打出去300发子弹，想想那个场面。不过你以为这就是全部了吗？不，这还不是他们真正的王牌。这位目击者就一口咬定说，美军真正的优势其实是技术，一种他形容为完全不同的，简直是碾压级别的技术。那么这个技术的终极体现是什么呢？没错，就是我们接下来要讲的整个故事的核心，那个所谓的超级武器。好，第二部分来了，秘密超级武器。怎么说呢？如果说前面讲的那些还只是让你觉得哇，这太不可思议了，那么接下来的内容就真的有点进入科幻片的领域了，也是整个故事最吸引眼球、最核心的卖点。来，我们看看这场所谓的屠杀是怎么一步步发生的。根据描述啊，第一步，所有雷达系统突然之间全失灵了，守军一下子就跟瞎子一样，什么都看不到了。然后第二步，铺天盖地的无人机群就出现了，到处制造混乱。你想想，又瞎又乱，大家肯定都慌了。就在这个时候，第三步，真正的杀招来了，一种非常神秘的声波。声波武器，这到底是个什么东西？根据那个证实的说法，它的效果是能让你感觉自己的头部像是要从里面炸开一样。我的天，你听听这个描述，这已经完全超出了我们理解的关键战争了，对吧？这听起来更像是恐怖片里才会有的情节。而且它对人身体造成的影响据说是毁灭性的。你看，士兵们开始流鼻血，然后开始吐血，最后直接就倒在地上，完全动不了了。在极度的痛苦里，瞬间就失去了所有的战斗能力。也许这个画面才是那个目击者口中屠杀这个词儿真正的意思。第三部分，事实还是虚构。好了，到这儿啊，这个故事算是讲完了，是不是听着特别精彩，特别震撼，感觉就像看了一场大片？但是现在咱们得先从这个故事里跳出来了，冷静一下，用理性的眼光来看看一切。
这到底是一个被掩盖的惊天内幕呢，还是说根本就是一场彻头彻尾的编造？你看，我们刚刚听到的这个证词，细节非常多，画面感也特别强，对吧？听起来有鼻子有眼儿的。但现在最关键、最核心的问题来了：所有一切有任何官方出来证实吗？哪怕只有一点点证据也行，有吗？行，在给出最终答案之前，我们先来快速回顾一下这个故事里都有哪些耸人听闻的说法。第一，针对一个国家领导人的秘密突袭；第二，一支小部队干掉了几百人；第三，用上了一种全新的、听起来很可怕的声波武器；最后，据说还造成了上百人的伤亡。你把所有这些元素都放在一起，你摸着良心问问自己，这听起来是更像一份严肃的军事报告呢，还是一部好莱坞动作大片的剧本？没错，这就是最关键的地方。虽然咱们开头看到了有白宫发言人转发了这条帖子，对吧？但是一直到今天，没有任何一个官方机构，注意是任何一个，不管是白宫自己，还是五角大楼，还是别的什么部门，站出来说，这事儿是真的，没有一个字都没有。所以啊，如果我们把所有那些听起来特别刺激、特别耸人听闻的细节全都扔掉，我们真正能确定的事实，其实就这么几件：第一，网上确实有这么一篇帖子；第二，也确实有一位白宫的发言人分享了它；第三，也是最重要的一点，这个故事本身的内容，直到现在依然没有被证实，它还只是个传言。所以你看，聊到这儿，这个故事本身是真是假，可能已经不是最重要的了。它真正向我们所有人抛出了一个更深层也更尖锐的问题，就是当一个根本没被证实的故事，突然被一个有影响力、有权力的人转发，被赋予了声音，然后在网上像病毒一样传开的时候，我们应该怎么办？我们怎么去分辨它？我们又该如何看待这件事儿？这可能才是这个委内瑞拉烧鸡武器的故事留给我们最大的，也是最需要思考的地方。